这是一个男性哈，那68岁，那其实他之前都没有什么特别问题啊，就是一个高血压，然后在吃药，他本身有一些抽烟，那他自述是说已经有戒烟了哈，那平常喜欢喝点烈酒，就是大概是高粱的，哦，那偶尔会喝醉这样，那本身工作是一个药剂师，哦，那大概症状都是到我们急诊室前2个礼拜哈，会有一些咳嗽、发烧一些小感冒症状。因为他本身有医疗背景，所以他想说啊，诊所拿来药吃一吃药，应该就没什么问题。那当然这样的故事哈，之后就是症状变严重，他有一个反复的发烧啊、咳嗽变严重，而且他今天会觉得自己会有胸痛，那呼吸会比较费力，会有喘。那照这样的症状哈，才想说到我们医院来做进一步的一个检查。那我们在急诊室看到这样的片子哦，哇！这个片子大概是像我们照的镜子一样，所以左右会有相同的那个看法哈。所以你看这个是右边，哦，大家可以看得到哇，这一个很大的一个东西。那这里有一个很特别的，这个叫液体跟空气之间有一个意面的感觉哈。那这个很明显，这个地方就是有一些不正常的水，这个病人的一个病程。那当然，急诊室我们处理就是赶快做电脑断层，我们去进行评估有没有要立即那个手术的必要性哈。那我们在急诊室的电脑断层可以看得到哈，这整个右边哈，那甚至还有一点点看稀那种丝状的那种感觉啊，这整个都是一个流动的一个液体，好，像这个另外一个例子就看得很清楚。那这个主要是看肺的一个病灶。那我们换个角度来看哈，在另外一个角度来看的话，这个就看得到，整个这个就是肺的这样的状况啊，肺有点一些发炎，然后局部的一个片状的变化，然后这个是有水，啊，这个是空气，哦，这个是有液体，然后这个是空气，哦，这个就是后面会介绍一个空气跟液面的一个变化。那可以看得到，我们在站着的时候，这样液面是平的。那切到了一个躺着，因为这种电脑断层我们是平躺的执照，所以就切到这个，就会看得到它这个其实水分都在里面哈。那像一个这种感觉很严重的，很少看，现在其实很少看到这么严重的，到14公分大，通常大概5公分左右，内科医师他们大概都会先住院打抗生素。但是看到这么大的一个容量，其实我想很多内科医师都会觉得，哇，这是不是要开刀啊？是不是说什么要不要进一步的一个评估啊？哦，所以才会在急诊室中去处理这样一个 trouble case。哦，像这样子。哦，在另外一个角度，我们可以医院的电脑断层可以切成三个view来看哦。你看这么大一个方式在这边，那这个是气管。那其实这个 case 的溶氧比较幸运的，它比较靠左边。哦，那其实有些溶氧跟脓胸是很难区分。哦，那在急诊室处理诊断之后，那赶快就是说住院，那开始的治疗就是我们会用上抗生素。哦，那一开始就是直接会上广泛性的抗生素，我们可以看得到它的体温，蓝色的部分是体温，哦，慢慢才改变好，开始进来，甚至高到39度。然后呼吸快，然后心跳也快，然后整个都是呈现一个败血的一个症状。那这样 case 我们当时选择的是插管，先摆了一个引流管在脓氧的地方，那目的是减少一个脓氧的一个大小，因为毕竟这时候是手术病人在败血性，那这个状况下去手术的风险毕竟是相对的很高。那运气蛮好的哦，你看，那即使在插管引流，一开始在引流的650cc， 那些液体根本就是可以说管子一放进去，然后出来液体没有人想在那个房间里面，那个味道实在是很难闻。哦，大概引流出来，当天就到650cc， 那管子再放就隔天就大家身体放。哦，那即使病人的病程蛮不错的，哦，整个都朝好的方向来走。
那这是已经有一段时间，因为量不多了，管子方形，这样功能也不好，所以就拔除掉。那事实上可以看得到，哇，跟刚开始去比较，哇，差好多。已经缩小到大概6、7公分。当然我们还看得到这地面跟空气的一个变化。那这个状况的时候，其实病人已经挖很深，也有改善了，也愿意配合和谈，然后也可以下床。那当然主流治疗还是用抗生素了。那这是在经过2周后，我们再做了电脑观测，这整个已经都缩小了。而且这个 case 我们那时候就跟他讨论，是考虑手术，因为这么大一个发炎，那如果病情进一步的变差，因为毕竟这样的状况还是有可能不能让您放心啊，有可能会再变差，需要做进一步的介入治疗。那运气好的是这个病人他用药的效果还不错。那在6月5号的时候，最近追踪片其实也都有改善了，容量已经渐渐缩小。所以这个 case 是一个运气还不错的一个病况那后来那个引流液长出来的是一种厌氧性细菌。那刚刚说的话，当然这样的状况至少要治疗到4个礼拜以上。那针对这个病例部分的介绍是这样，我们简单再让大家稍微知道一下什么是肺溶瘤那其实是一种肺磁质的，就是简单是肺脏里面的一个化脓性的一个细菌感染。那当然引起组织坏死了。那它比较特别的就是这个，我刚一直强调，它会有一个开洞，然后形成空气跟意面的一个变化。那其实这些 case 里面有些是一些有中风或卧床，这才会说没有走那种肺的路径。一般大家都知道嘛，感冒不就是这样，好像咳嗽加看诊所就好。那事实上有些本身因体质比较不好的，像卧床的病人，像有些喝酒的，像我们病人他算相对年轻，那可能偶尔会喝一些酒可能经历的就是有一些口腔的一些细菌往下造成感染。有一些是蛀牙的问题。我觉得蛀牙这个问题很多都进入到就是说本身有牙周病那在甚至拔牙的时候没有用适当的抗生素。那一些像长期慢性病，像糖尿病肝脏肾脏或者是一些特别的例子，像有斯塔丁，这都是一个会突然一发作就让我们看到这么严重的一个状况，一个病况。那常见是一些口腔的一些黏膜的厌氧菌才会造成说是一个脓疡的形成。那一些其他像葡萄球菌或者是一些感染性菌菌，少见的这些也会造成这样的一个脓疡的状况。那当然症状它可能跟感冒区分，像我们这病人2个礼拜就这样，他其实是有点自己去演入倒剂的状况所以他自己也晓得。那甚至有些病人严重还会咳血。那药物治疗都建议治疗至少要4个礼拜的注射式抗生素。那后续还是要配合说口服药物，甚至说再追踪看看那个脓疡有没有缩小，甚至会抽血看看是不是白血球一些白血球是不是会减少。那什么时候会去做手术的介入治疗？那即使常做到，或是要做到肺炎，甚至是整个肺都要拿掉，那只剩另外一边的肺。像那种抗生素治疗效果差，或者是致病力强的细菌，甚至有些细菌怎么培养都培养不出来，但是它就是整个治疗效果都很不好，一直持续有这样发烧、败血，甚至会咳血，脓疡过大，像现在我们文章里面提到说，大约6公分以上，这是算一个脓疡比较大。我们这 case 已经到14了，肯定是可以说是巨大的。这个也是要随时可能要考虑手术的。那另外一些状况，像可能跟气管跟韧膜之间有相通，变成瘘管，或者是有脓胸，就是破出去到韧膜上去，甚至比较少见的就是说，可能病人存在有一个恶性肿瘤，
那没办法跟这个感染去区分，那这种也是建议要做手术去切除。那还是再强调啊，这是并发症很多的一个疾病，哦，那早期发现的治疗效果一定是可以比较好。那我们再用点时间看另外一个运气就没有那么好的一个 case 哈，这是我们在去年胸腔内科的年会哈，有大概介绍过一个 case， 这是一个才很年轻24岁而已，不过他因为是脑麻了，所以比较多时间是卧床，那也是大概1周的时间而已哦。1个礼拜时间，哇，到期人士就是这个样子。这个是一个气胸，到期人士是一个很严重的气胸。你看我们插了2根管子，哇，还是一样空气，这整个很明显的一个空气气胸。那这样 case 电脑断层看起来，哇，你看这一颗，这样后面看得到吗？哈，你看这么大一个容量，基本上是破掉，它那个肺容量是破掉，这可以说直接就是一个背部的一个大面积的一个坏死哈。那顶级手术，你看这个拿下来的简体是这样，哦，这个都是组织周组成很大，然后里面都是很健康，然后这个地方破掉。这 case 很可惜的是，我们很积极的处理，甚至这个状况下也放了叶克膜了哈，这是放叶克膜的一个影像哈。很积极的想要去救这个小妹妹哈，后来是很可惜，这个 case 是病程还是没有办法哈，它并发一些无法感染的控制症，那最后是不幸还是白血病休克之后就走掉哈，这个是一个比较可惜没有挽救回来的一个例子，而且他才24岁而已。所以可以藉由大家这样子帮忙提醒，或者说啊，是不是说一个感冒哈，建议说超过1个礼拜，那一直没有明显的一个改善，甚至还是有发烧，我们通过这样子一个卫教，让病人说啊，还是尽早到医院来做检查，避免说小病拖成大病，